谢谢老虎。爷爷，我去上班了。今天牛小姐吃了早上再走嘛。这些作业来不及了呀。字幕定格在默默触屏和发行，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，上课词见证学院的繁星，没灵验，谁来安慰坏心情？十字路口闪烁不停的苏活你来了，你买什么呀？来看看。三个字只能说给自己听，仰着头。陆活，你要这个吗？爷爷，陆活，元宵好了，吃元宵喽！来，好，我给你装着啊，慢走啊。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，谁也空。这老虎给你们讨厌的吃了再走吧。好。是否看过同样风景？想绕轮时沙留在所谓时空中，时空。谢谢你啊，陆虎，真好吃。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空气里弥漫着心痛。回去吧，爷爷。可我们最后在这所谓时空中升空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空气里弥漫着心痛。可我们最后在这所谓时空中升空。老虎，把土豆给我拿来。老虎啊，老大老二要回来过年啦。喂，妈，是我老大。哦，老大，你到哪了？公司出差来不了了。那没关系，没关系。那你要记得吃饺子啊。知道了妈，那挂了。老二啊，快到了吗？妈，晨晨有点不舒服，今年过年就不回家了。晨晨怎么了？严不严重啊？没事儿，妈，就是回不去看您了。哦，没关系。去年没回来，今年又不回来。妈，我回来了。恭喜新年好，你们怎么都回来了？更比不是不回来一吗？年好。妈，我和弟弟啊都想给你个惊喜。你们这两个小兔崽子，来，进来。老婆，新年快乐！穿新衣，戴新帽，除夕夜那团圆，敲锣打鼓才高兴，家家户户乐腾腾。过年给长辈拜个年，收到一个大红包，恭喜恭喜，新年好。妈，晨晨有自闭症，你出门的时候要拴着他。你放心去吧，晨晨，妈妈很快就会回来的。
晨晨，我们先吃饭。晨晨，吃饭了。晨晨，你怎么了？啊，你怎么了？哟，你不要吓奶奶。来吃饭，饭都快凉了。哎呦，哎呦，晨晨啊，你到哪里去呀？看看这个小傻子，话也不会说。晨晨啊，奶奶要去干活了，奶奶也是没办法，你要乖乖的啊。唉。妈妈，奶奶，四虎，程程，晨晨，爸爸来电话了，明天就要回来了。真的吗？路虎，我们摘点青菜给爸爸吃。其实不爱漫漫长夜。路虎，爸爸马上就要回来了，我们去接他吧。可是蜷缩的回忆不热烈，我如何把孤单溶解？你看啊，追的蝴蝶，你看它想不想爸爸？想。哎，要回家喽！风雨暖阳倾泻。来，晨晨，爸爸给你买的新衣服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去试试。谢谢爸爸。这次回来能多待几天？明早就走，这次回来是带晨晨去城里面住了。城里边养狗可不像咱农村，不好养的。我们就带晨晨，狗就不带了，还有小区不让养狗。不行，我不去，我不去。你说这孩子不愿意跟着我去，该怎么办呀？你这几年在城里打工，都是路虎在陪着他，让他们分开，晨晨怎么能舍得呀？过往和光阴都重叠。怎么了，小狗？我用尽所有字眼去描写。趁着他还没醒，你就带他走吧。